我是不是挺讨人厌的呀？今天害得你这么扫兴也没玩好，确实挺讨人厌的。干嘛这样说？ 以后要是谈恋爱的话，一定不要一直追着那个人跑。总是追着他跑，会给他造成负担，成为他的累赘。就像我这样。哇。 还挺漂亮的，张三。如果有个机会，可以让你的人生重新开始，你愿意接受吗？ 我愿意，可是这也不是我能左右得了的呀。